嗨，欢迎来到 Hannah's Idea。别看我今天一身睡衣的样子，我没有要睡觉。我是来跟大家介绍一下，这是 Stewart 跟 Selena Gomez 帮我配的。我听说是他们帮我配的一套衣服。这是一个里面是一个 sleepwear， 然后配一个针织衫。然后如果再更冷，他知道我怕冷 ，maybe。然后所以就给我配了一个外套。其实我很喜欢 Selena 这一次就是设计的兔子。然后加上他在秋冬大家以为都要穿很暗沉的时候用了一些很鲜艳很 pink 很 purple like 很春天的颜色在秋冬的元素里面，因为还有像针织衫啊，然后像这个毛衣外套。然后我个人很喜欢 Selena Gomez 的一个设计，就是我跟他一样很喜欢就是有一些标语，他这边就是 not perfect always me， 我觉得是很鼓励现在年轻人的心，就是不完美也没关系，然后我觉得也很振奋我，就是不完美 it's okay， messy hair don't care 之类的，就是其实不一定要完美，你只要穿出自己个人特色跟有自信，其实穿怎么样都蛮好看的。 OK， today 就是 Hannah's idea。